因应机师染疫事件，9月6号之后还会维持二级警戒吗？或是有可能升级？行政院长苏贞昌今天说了，第一阶段框列人员采检都是阴性，但是还是不敢掉以轻心。这样是代表说要维持二级警戒吗？来听听他怎么说。第一阶段所有框列的人员采检都好的结果就是阴性，没有扩展的现象，不过一点都不敢掉以轻心，还是继续从严，从各方面防范中，还希望国人同胞都能够遵守指挥中心的规范指引，要做怎么样的措施会由指挥中心向国人报告。行政院长苏贞昌早上在财政部长苏建荣的陪同之下，一同出席了财政部官务署的开班仪式。针对外界很关心啊，要不要延续第二级的疫情警戒，暂不升级呢？苏贞昌呢，除了向国人报告，就第一阶段采检都是阴性之外，也呼吁持续遵守规范。但是指挥中心日前曾经说明，说目前是规划9月6号之后，还是要维持二级警戒。